情的背后是欺骗，时间的背后是谎言。弄不清自己为何要思念，看不清别人心的另一面。我想要一个避风的港口，可到最后还是要漂流。弄不清自己为何要承受，到最后还是要一个人走。人走到最后，还是要一个人走。爸，我跟齐东啊，开车过去接你，来我们家一起吃顿饭吧。啊，趁跟齐东认错呢。请他回公司来操持农民技工学校的项目，他还正在犹豫呢。哎，爸，你怎么了？跟谁生气呢？哦，那你跟妈一起来嘛。哎，我们俩这就开车过去啊。好嘞。哎，再见。走啊。爸怎么了？火冒三丈，不是冲我，是有爸要冲一璇。那你把一璇一起接过来吧，这些日子他情绪不是很好。唐鹏要结婚，你说这个唐鹏也是，你接就接吧。他还给一璇打电话，这不是诚心气一璇吗？那就更不能让他来了。我们今天谈的是高兴的事儿，他一来败兴啊。没事儿，他来了你们谈你们的，我陪他说说话，劝劝他。遵命，夫人。走，齐东。走。齐东，上次我发高烧，你送我去医院，还没谢谢你呢。嗨，别客气，都过去了。行了，姐，你也别给我出主意了。你们什么时候去做试管助孕啊？哦，我这不是刚停了治疗子宫内膜异位症的药吗？再等一段时间吧。要是有药物残留的话，会对孩子不好。你们俩还都挺认真，就像花钱买东西，一交钱就有准儿啊。念我点好行不行？你到底希不希望我怀孕？我以前呢是非常希望你能够马上怀孕，但是现在我觉得，其实怀不怀孕都两说。像我就是个现成的例子，这赶上一个花心的男人，不管离不离婚，这个大人跟小孩都受罪，特别是女人。我就是一个悲观主义者啊。你又勾我心思。你千万别这么说啊，咱爸已经说了，说我心里不健康。你说我冤不冤啊？明明是唐鹏对不起我，爸不说安慰我，还整天说我这样不对那样不好，天天指责我。爸是心疼你。哎，你说明宇又想起什么了？怎么把齐东又请回来了？念旧情呗，哥们情深，兄弟情义。怎么了？你担心他们两个在一起狼狈为奸啊？现在看来是我冤枉齐东了。再见面，总觉得很尴尬。嗯，这是什么感觉啊？是他欠你的情，还是你欠他的情啊？这说出来容易产生联想，
有点暧昧。说什么呢？我的意思是，别你的意思，不用描，越描越黑。你爱什么意思就什么意思。我饿了，我得去吃饭。谁描了？你别逮什么说什么。我的意思是，再看到齐东，就想起明宇以前的事，我不愿意再回忆。行啦，我饿了。暧昧，说什么呢？你在说？来，干一杯。妈，咱们得欢迎我的岳父岳母，还有我的亲兄弟光临咱们家呀！来吃，来来来，吃一个。齐东，你回公司之后啊，还当副总，而且呢是唯一的副总。公司的业务呢不用你管，你是专职操持建学校的事情。这可是个苦差事啊，你基本上是一直在县里待着。你要是觉得又苦又累，你现在拒绝还来得及。你就将我的军吧。哎，这两个月啊，我痛定思痛啊。人不做善事，就得做闲事，那最后肯定是一事无成。爸，这样吧，咱们第一所学校先做个试点，成功之后，当然了，咱们必须成功，而且必须一炮打响，因为咱们公司啊。以后还得给县里建第二所、第三所学校，咱们把它做成一个品牌。哎，爸，这样，齐东负责硬件建设，您呢主持软件建设，我呢就努力的赚钱，咱们建越来越多的学校，怎么样？来，爸，齐东，咱们干一杯！来来。你一直没提这件事儿，我也没好意思问。今天你主动提出来，而且还是这么大的规模，我很高兴。但是呢，我还要跟你说，头脑啊不能发热，做慈善事业呢要善始善终。做品牌是对的，但是呢，往往容易做成招牌。就等你们俩了，快坐。爸，就从月儿，我也得把这件事情实打实的给做好。我也得让月儿跟你一起忙活。这两个月她在家都待腻了，这妇女解放了，我也得让她重新走出家门，给你当助手。没有，我刚才喝了两杯酒，我这第三杯还是等爸和这个齐东明确的答复。他们迟迟不点头啊，我已经无地自容了。那正好，你帮我求求他们。明宇，月儿现在可是在家里歇着养身子，你怎么总想着让她出去工作啊？真是的。我是说啊，你等她生完孩子之后，再去干这个妇女解放的工作。那还差不多。行了，你快去坐。好，媳妇，请坐。来，你来。我答应你，明天回公司，但我不要副总的职位。你知道我对这个没兴趣，我要的是建学校切实可行的计划和充足的资金。好，那计划你定，资金没问题。回头呢，咱们俩再好好商量一下。哎，爸。这下你放心了吧？好，谢谢谢谢。哎，这是你们的义举，也圆了我的夙愿啊！我先干了这杯。哎，小月，这学校建在你们的家乡，你也来干一杯啊！来来来来来，大家坐起来吧。好，祝你们成功啊！好，成功！来吧，来一杯。我不想睡觉了，困。别别，听我说。这两天呢，你跟爸跟前儿吹吹风。南海大学的工程啊，马上就要招投标了，让爸呀跟崔主任跟前点句话。你今天哄爸高兴，不会是为这个吧？
你听说这样的一句话了吗？主观为自己，客观为别人。你还真是魏工程啊！你做善事儿，你得有坚实的经济基础。哎，咱们啊，让爸也不是说是逼着崔主任要干什么。你放心，我这幸运住在教育啊，已经足够了。咱们就是让爸呀，在井上再添朵花，知道吧？你现在招投标啊，都越来越严格了，咱多增加点保险系数。那明天我回去跟爸说说。嗯。哎，你胃口怎么了？可能是白天喝了那杯白酒，胃里老翻腾，想吐。我给你揉。不行了。哎。昨天我知道你的情绪不好，我就没跟你说。齐东正式回来之后呢，你还给他当助手。以后你跟鲁月过去的时候，也好照顾老爷子。要把我发配到县里去？这可是干好事啊！你为什么又把齐东找回来？理由我昨天不是都说了吗？我真佩服你，能屈能伸。别把事情想得那么复杂。打虎亲兄弟，上阵父子兵。你就不怕齐东和卢月真出点什么事？我相信齐东，起码这方面他是个君子。那你也相信卢月了？你给我发的照片，我当时就删了。这么说吧，有一天卢月要是真的红缨出墙了，那也是我咎由自取。有胸怀。真的，别把大家的关系搞得复杂化，我们这样不挺好的吗？是挺好的。一切都按照你的预想进行着。家里家外，你成了一个有责任的好男人。但是我告诉你，我不给齐东当助手，我宁可留在这栋楼里面当一个普通的文秘。你应该了解我的。你们公司我就是一个过渡。我已经不喜欢轰轰烈烈，让我自己安安静静的疗伤。不到一年吧，我会彻底的离开你。真的？哎呦，太好了！他要是真改好了，你也别计较了。你知道你们这叫什么吗？你们这叫……花开二度，老房子着火没救，越烧越旺啊！嘿，我们又不是二婚，什么老房子着火，就你一套一套。哎呦，你真幽默啊！呸，破镜重圆，破镜重圆，行了吧？你今天怎么高兴的跑这儿来了？我想来公司上班。哎，明宇倒是说了，想让我帮着要在我老家建学校的事儿，但是呢。我还是觉得回公司比较好，这样可以天天看见你。哎呦，真给我面子！哎，真给我面子，太好了！你来，我们天天欢迎。但是你这身子能顶住吗？我没问题，真没问题。哎呦呦，哎，真不长脸！这怎么回事啊？这是？啊，我最近胃口不好，老恶心。是吗？嗯，那。你老这么恶心啊？也吐不出东西来。啊，没事，过会儿就好了。再喝一口。例假正常吗？今天几号？3号。呀，过
了十五六天了。过了十五六天了，嗯，老先生，你是不是有了？哎，也不可能的事儿。怎么不可能啊？走，上医院验个尿去。你别听风就是雨，我不去。哎呀，什么风啊雨的呀？让你验个尿，又不是要你的命，你可真是的，他妈跟刚结婚的小媳妇似的。快，走，跟我去啊！走走走。哎呀。你就是这么多年让人给你折腾的傻了，快点！你可真是的，真的不可能。交完了，去检查去，啊！你挺起个来行吗？勾勾缩缩的，啊啊！走走走走走！哎呀，没什么大不了。那，我看，我也快成二百九了。让人知道了，还不笑掉大牙？对，你得找医生问问。问什么问？医生早就说过了，让我休息静养，过段时间再做试管助孕。对不起啊，牛姐，瞎耽误你半天功夫。走吧。哎，不行。这上面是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？我怎么不认识呢？你看看，让医生看看去，啊！就是啊，这个啊，夫妻生活是正常的。哎呀，成了，老天帮忙，个人努力外加医学技术添把火。哎呀，这算命先生算得准，算得真准呐！我得给他送块匾去。哎呀，要送啊，得送医生，人呢要相信科学。送送我谁我都送啊！对了，叶儿，你想吃什么？你害口想吃什么？嗯，没有什么特别想吃的。不会吧？这怀了孩子不都得害口吗？你怎么能不害口呢？你是不是真的怀上了？哎呀，大姐，
这化验单写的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的，你还怀疑？哎呀，我是有点害怕了。月儿，你得害口，想吃什么你就说啊。你就得害口，你看看他呀，乐晕了。你看月儿不说话了，乐傻了。你们娘俩算是搭上一对了。别着急，大妈，等他缓过神来，有您忙活的。哎呀，是啊是啊，我也想起来了，我怀明英那会儿啊，也没有特别的害口，就是嘛。哎呀，闺女啊。啊，我也得谢谢你呀、啊！没有你陪月儿去拿这化验报告，兴许就不是这个结果了。啊，闺女，我也得给你送一块匾去。啊，我要您这匾，这太可爱了。您知道吗，老太太？啊，谁陪她去都是这个结果。您这叫不相信科学了。当然了。这个牛连红同志是个福将，那是一定的事儿。福将福，哎，等等，嗯。我还得去谢一个人去啊！哎，走，哎，哎，玉儿，跟我一块走，来来来，慢慢慢点啊，慢点，哎呦呦，你慢点，慢点，来来来来，小心，快快快快！哎呀，赵弟儿，我的宝贝儿，你显灵了，你真的给我们家招来个二孙子了。哎呦，奶奶谢谢你啊！奶奶今天晚上呢就给你摆桌席，然后我要请回来一个最漂亮的女阿福，给你娶媳妇儿啊！妈，来来来，亲亲她，亲亲大孙子，快快快快快！好，我亲，使劲。哎，你，哎，坐下坐下。哎呀，阿姨，你这干嘛呢？找谁去了？啊，月儿，你后来不问大夫了吗？大夫对药物影响有什么说法？哎呀，是啊是啊，刚才光顾着高兴了。大夫怎么说？大夫说现在还不好评估，按说这个孩子不能留。那要是留下了呢？哎呀，大夫没把话说绝。大夫的意思是，就考虑到他的情况，这不是胎儿小吗？胎儿得大一点，做个检测。胎儿要是健康了啊，这不是哎，什么事儿都不用担心了。对对对对，小月啊，只要抱着乐观的态度，依靠科学的手段争取最佳的结果，什么奇迹都能出现。你现在不是已经取得第一阶段的胜利了吗？又做报告，亲家做的报告我爱听。对对对对，我想吃。你想吃想吃什么？快说。我想吃弟弟刚挖出来的带着土腥味的那个青萝卜。我马上给明玉打电话，让他从地里给您挖大萝卜。来来来，挖起来，又挖起来。你瞧你了，搞死你。哎，明宇，我是妈呀！你现在赶紧到地里去挖那个带有带有那个土腥味的那个青萝卜啊！哎呀，什么为什么呀？玉儿怀孕了！真的！老天开恩了！老天开恩了！不就是萝卜吗？白萝卜、红萝卜，我待会儿拉一车回去。我把手头的活安排好了，我就走。哎，哎呀，老天开恩了！哎呀，老天开恩了！哎，如月怀孕了，刚拿到化验结果，真的太棒了！大夫都说这是奇迹啊，这说明什么呢？善有善报啊！我一胎要是做善事了，那老天爷都回报我。我早就应该实施捐助助学的计划了。哎，齐东，你什么事都不跟我商量，建学校的事儿马上立项，然后呢，咱们跟古阳县的有关部门洽谈具体事宜。哎，全交给你了。我大撒把不管了，你自己来吧。明宇，这下你可是如愿以偿了啊！卢月这次，哎呀，太苦尽甘来，你小子美死了你！我得早点回去了。卢月害口啊，
想吃那个萝卜啊，萝卜，还必须吃那个在坑里挖出来的，带点土腥味儿。好，好。老天爷也太开眼了，真是兑现及时啊！我走了啊，你先别走。情况有了变化，既然我姐怀孕了，她就要保胎娇养，见学校的事情她就去不了了。她不去，我也不去。除了刚才我说的那些理由以外，现在再加上一条。我要照顾我姐。什么去不去的？你们先领相啊，回头再说。我走了。一璇，我看你还是跟我去吧。我们家的事情你少掺和。是齐总让我给你送来的，关于古阳县的资料，是他两个月收集的。他说让你先熟悉一下。冯姐，齐总怎么又回来了？他怎么回来了？你不清楚吗？我觉得你要做副总，应该很称职。我不行，但是我觉得你倒挺合适的，能力强，又是公司的元老。别，冯姐，你别开玩笑了。我说的是真心话。坐着，咱们聊聊。那行。冯姐，有什么私交？除了萝卜，你还想吃？除了萝卜，还是萝卜。天生吃腻。哎呀，不许胡说八道！来，拿过去。这萝卜白菜呀，保平安，萝卜顺气，这气儿一顺了，心情就好了。好养，真好养。哎，你别动，我来。你现在是宝贝。小心点啊！哎呀，大哥，大哥，哎，进来进来！哎呦，爷爷，哎呀，大舅，真的就哎呀，这长得越来越像，是吗？越来越像，越来越像。来，妈，大家来了。姥姥，大喊几句，喊喊，大喜！哎呀，好，哎呀，我真是盼了十几年了！哎呀，哎，喜了喜了，全是喜事儿，顺了顺了，咱一顺百顺呐！哎，这越来越有文化，越来越有文化！哎，大亮啊，今天晚上咱们喝五粮液，一人一瓶，不醉不罢休。五粮液，哎，结婚之后就没喝过。哎呀，瞧你点出息吧！把他儿媳妇儿，不容易啊！妈，嫂子，你终于熬出来了，我恭喜你。明英，谢谢你，我就跟做梦似的。
妈，你们干什么？这大喜的日子怎么还哭着呢？这就是。哎，大娘，你给他们唱一个。哎，对对对，唱一个。来来来，坐，嫂子，你坐，唱一个。坐来，妈唱。哎哎哎，我妈，你看你，咱们今天喝的什么酒？这是庆功宴。今日同饮庆功酒，壮志未酬誓不休。来，换他先生。相当好了，来，你先吃啊。哎，有了孩子，把明宇的心彻底给拴住了，真替小月高兴啊。对，不单单是这些，你摔了个跟头啊，把明宇给摔清醒了。你看，就凭他能够把齐东再请回公司来，就说明了这一点。你们都是科盲，我姐这孩子不能要。前段时间他治病吃了那么多药，要是怀上一个有缺陷的孩子怎么办？光顾了自己一时高兴，既对自己不负责任，更对孩子不负责任。哦，你姐姐说了，她说她会严格按照医生的要求去做，定期做产前检查。她说如果要真发现那胎儿有问题啊，她能下决心不要了。好多隐形疾病现在是查不出来的。要等到孩子出生长大以后才能看出来，可到那时候就晚了。哎，你说你什么事情你怎么不往好处想呢？你看问题的方法论有问题，不单单是这一点。我真的想把世界上所有的事情都想得跟花一样的美，可是爸，这个世界上就是草比花多，野草多，毒草也多。那好，昨天没谈完的话咱们今天谈。为人呢，一定要宽容，不能总觉得别人对不起你。行了，您这些老生常谈不聊了，行吗？我自己心里别扭，就让我自己别扭去呗，能不能不理我啊？不是，你在家里给唐鹏打电话，哭天喊地的，我们能不闻不问吗？好，从今天开始，我到外面去打电话，让你们两个耳根清净，行了吧？哎哎哎。少说两句，少说两句吧，就不能心平气和的说说话呀？啊，天天就针尖对麦芒。我明天就去旅游，出去散散心。你们两个陪着我姐尽情的高兴吧。你不上班了？我可以休假。不是，你跟明宇打招呼了？我明天给他打不行吗？你看，你看，这不是又在赌气吗？不是，我总觉得你对明宇和小月的态度让人莫名其妙的，不能理解。我用不着别人理解我。哎，你来，我拿着。哎呀，一切正常。这四个字啊，在很多场合我听过无数次，今天听的最舒服。光做 B 超还不算数，等十周的时候，我做容嬷嬷检测时。那我估计没问题。那老天爷不可能专门跟咱们俩作对啊！来，上车，拿着。哎。对了，我给爸妈打个电话。免得他们担心。怎么了？你看我干什么？月儿，对着咱们的孩子，我再说一句，以前呢，我做了很多对不起你的事儿。对不起啊，真的对不起。以后呢，我会做一个好丈夫、好父亲。
哭啊，打电话。我给爸妈打电话。嗯。妈，啊，我刚做完 B 超，一切正常，你放心吧，和我爸。嗯，嗯，好，再见吧。走吧。走。我孙子在哪儿呢？这我跟你们说，这就是我得看看我孙子哪个是我孙子。你说一切都正常，这是我孙子。你看这，哎，这有多大啊？那来，姑娘，请进。啊，妈，我给介绍一下啊。好，这是我请来的郭姐。嗯，郭姐，这是我妈，我妹妹。你好，这是我爱人。你好，郭姐，以后就麻烦你了。嗯，怎么是麻烦呢？我就是来干活的。郭姐啊，月儿以后啊就由你好好照顾了啊，你什么活也别让她干。做饭的事儿呢，咱俩商量着来，我知道她爱吃什么。大娘，我听您的。哎，你她好养活，给她多弄个萝卜吃。妈，我可不能什么都不干，那回头不就养成个大胖子了？你呀就得养胖一点。这妈妈胖了，这肚子里的孩子才能壮实啊！我的大孙子，对吧？你得听我的，嫂子，你就听妈的吧。嗯，好，你们的事儿我不管了啊，我得回公司了啊。哎，早点回来啊。好。来来来，快点快点，来坐，你来坐。你看这，哎，我们看看这，这是我孙子，看到没有？我哪有心情去旅游啊？我去了沈阳，想把萌萌要回来。给我爸妈说去旅游，是怕他们担心。你不管干什么，一走就八九天。我走之前给你打过电话。打个电话就行了吗？大家都知道你是我小姨子，你的一举一动引人注目。那都像你那样说不来就不来了，咱们公司还干不干了？那前段时间你在大学生工地还不明显，那现在你撤回公司，所以你要把我发配到古阳县去。我再三考虑，你还是给齐东当助手吧。他已经去古阳县一个星期了，你在家休息几天，然后就过去吧。啊，萌萌要回来了吗？一开始，唐鹏不让我见萌萌，他和那个女人和萌萌一起躲起来了。我没有办法，我就向当地派出所报案。虽然我没有监护权，可是我有探视权。啊，你说，你接着说。后来他们让我见了萌萌，不到一年的时间，孩子被他们教唆坏了。我一见到他我就抱头痛哭，可是你知道他怎么说？他说：“妈妈，你弄了我一脸的眼泪。”他一滴眼泪都没流。我在他的眼神里看到的是不耐烦，没有亲情，冷冰冰的。这孩子嘛，还小，你就别在意了啊。可是我是他的亲妈呀，他和那个女人在一起有说有笑的，跟我待了不到半个小时，就说要去上钢琴课。不管我怎么挽留，他也头也不回的走了。第二天，我打电话给唐鹏，
还想跟萌萌见面，他直接把电话给了萌萌。猜萌萌怎么说？他说：“妈妈，以后你别来看我了。我和爸爸还有阿姨过得很好，以后长大了我会去看你的。”他不想见我。我当时拿着电话，手脚冰凉，欲哭无泪。